on the bridge.舰长，熬夜工作对身体不好。舰长也想试试低重力的感觉吗？Bronya姐姐，希儿又想出去玩了吗？嗯，我们明天去哪里玩呢？
see it. Hey!
punch.我会烧尽这片黑夜，让光芒照向远方。我会为世界上所有的美好而战，以此烈火，战无不断。决战的时刻到了，复活。 导致！以此烈火，斩无不断。我会带着大家的祝福，继续前行。 为世界上所有的美好而战，青岩，拔剑，审判的时刻到了，轮到我了，没意见吧？预备，点火，以此烈火，斩无不断。 审判的时刻到了，我会带着大家的祝福继续前行。
We'll be right back.
Thank you.
Thank you.
愿那胜利的凯歌奏响，演出要开始了。这便是你的安魂之曲，激昂的乐章，节奏加快，曲调渐强，耶，随歌起舞吧，节奏加快，曲调渐强，该化上休止符，此刻如黄金般闪耀，激昂的乐章。开始了，随歌起舞吧，节奏加快，曲调渐强，一曲已毕，今日的星光依旧耀眼如昨。
我出马，保证万无一失。是我习惯的节奏。我出马，保证万无一失。准备好了？你说够了！海虚之握。
真正的英雄总要经历这些痛苦。
在期待和我相遇吧。我知道，因为我的刻印总是很实用嘛。我这样，其实我也是很忙的。不过，我的日常上永远有为你预留的时间。
我还要出去玩呢。像这样两个人一起闲逛，是不是？让我来吗？时间的尽头，我们的幸福。
与此约定，直到时间的尽头。不知道那个人会喜欢这条裙子吗？走这边吗？好呀，像这一点小心思，好好收下吧。约会。裙子弄脏了，待会儿还要出去玩呢。你是在看我吗？我很高兴啊。别盯着耳朵看太久，他和我不一样，会害羞。不知道那个人会喜欢这条裙子吗？我的决意，血的味道。
们从神明手中夺取力量，正是为了将他从神座之上拉下来。而你，神的使者，你能把手探到更高的地方吗？不知道那个人会喜欢这条裙子吗？这就是外面的世界呀。强大的力量往往意味着更多的责任，同时也意味着巨大的代价。不知道那个人会喜欢这条裙子吗？
开眼。这边吗？我会亲手 happy 我们的幸福。
请你见证，这就是我的决意。晚宴开始。选择了自己的路，那你就必须前往这条路的尽头，无论付出什么代价。
时间的尽头。欢呼吧，此刻盛大开演。直到时间的尽头。这就是我的决意。
见证，这就是我的决意。
今天天气很好，是适合战斗的日子。Bronya 一定不会辜负瓦尔特的意志。舰长也想试试敌众里的感觉吗？姐姐 ，Bronya 还在工作，希儿。可是希儿想一直和姐姐待在一起。